绳子之前，桨要在对面顶要收起来。在哪里去？你要全部拉上去。来，多余的绳子你要拿在你手上，不然等下打结。桨要不是要在对面头顶吗？桨在这里顶，在对面顶。桨在对面顶啊。桨在对面顶。桨在对面顶。桨要过去对面。辅助对面顶哈。然后那个船底的。滑右桨，滑右桨。不是，左反桨，左反桨。你都要在它的对面。在它拉绳子的那个。正。左反桨，左反桨。对，没有错。好。好停。等一下，等就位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在船底的。好。船底的进去了没？好。往后躺，把绳翻过来。伸直。好了吗？1、2、3。吸一口气往后躺，吸一口气往后躺，不是人下去。往后躺。来，再一次。你是整个人，你跟着一起拉绳子，收绳子。整个人蹲下来，你重心往后仰，脚永远都不要放，脚打直啊，脚打直，绳子不要放哈，右桨。不要绕起来，不要绕起来，不要抓住就好，然后抓着那个左桨，左桨。停在你手上，不要抓绳子。好，来，然后你要帮忙往上，右桨。要站，脚要往上顶，拿脚右桨。脚都不要动，脚都不要动，你只要身体往后躺就好。好，来，1、2、3，停。对，很好。对呀。好，一个拉上去，好，来，一个拉上去，一个拉，把桨先放进去，然后把你的同伴拉进去，搭能上的自己上。好，你上得上里。上来之后再当同伴拉上来。来，学长，没人来。佩服。站好之后，整个人往后倒，把它往上拉。学长。